如果你去海边玩看到紫色旗帜，请立刻掉头，它可不是什么装饰，而是鲨鱼出没的致命警告。一旦下水，后果不堪设想。除了紫色，这几种颜色的警示旗同样关乎生死，还不知道的人赶紧往下看。第一种，绿色旗帜表示安全，风平浪静，可以放心游玩。第二种，黄色旗帜代表低风险水域，可以下水，但要谨慎下海。第三种，红色旗帜代表高风险区域，很容易遇到致命的离岸流，禁止下海游泳。第四种，黑色旗帜说明这片水域发生过很严重的事故，已经封闭，禁止游客进入，千万不要靠近。最后，看到橙色的警示旗，你知道是代表什么意思吗？